看看这热火朝天的，全是生蚝。不过就这样子吧，自己也很难处理，要用水冲啊。这生蚝都是养殖的还是自然生长的？海里的，就是海里的。这是炸什么东西啊？炸的还椰子油，什么油？牡蛎油，牡蛎油，牡蛎油。嗯，哦，生蚝油。哦，我来一个，好。好，你尝一个，好，吃个吧，再尝点哈，再尝点。好。这是他们的午餐，是午餐吧？哎，炸的那个，他们叫牡蛎油。真不错，味道。你们太有福了。你再吃一个。你要吃一个就行了。你再吃一个。吃一个就行了。尝一样的锅里。这外边是裹的面糊哈。裹的面糊，裹不下去的。这么个生蚝吃法我还第一次吃。好吃。哎，这一个行。哎呀，没事，我们有啊。你这怎么的呢？再来一个。你再吃。看看。我们有，这是我们炸的油，你吃吧。谢谢了啊。啊，不用谢。再见。哎呀，真棒！太棒了。它这个外边是又酥又脆，啊，里边呢就是这个生蚝那个鲜香味儿还在，真棒。好。好了吗？它只批发不零售。但他们中午那个吃的生蚝，炸的，我吃了2个，真好吃啊！可以。这是拉的生蚝苗，这是。他们当地人说话我也听不太懂，不管听懂听不懂都答应一下。所以你看，虽然现在是禁海，不让打鱼了，但是来海边呢，还是有很多海鲜可以吃的。哎，这拖拉机的劲儿真大！我说这拖拉机的劲儿真大。你看看这么大一艘船，从海里就给拖出来了，而且上面全都是货物啊！它这些生蚝苗为什么要拉上岸呢？这就是我准备买生蚝的那个厂子。刚才进去问了问，人家只批发不零售，这还只是个小厂。大的厂子听说有好几百人在同时弄生蚝。这个大船过来以后，这小船出去了，4架车能出去没？他不怕他跑了，飘走了怎么办？有风，只会往岸边吹。这还是个上海的车，专门过来玩的，这是。呀，起航了！哎呀，挺费劲。这个得到一定深度才行，要不然它穿着那个水库了。他这是弄的啥网啊？好长啊！看看，我的妈呀，长了！这是编新网还是修网？这是修补还是编的新网？新片儿啊，新编的。哦，这叫什么网？打爬虾的。打爬虾的。哦，
真长啊，这网。